求用轴承珠子锻打一把家用切菜刀。这把菜刀不仅是一把工具，更是一件艺术品，因为每一把手工锻打菜刀都是独一无二的。它采用高品质的钢材，经过多次的锤炼和打磨，打造出锋利而耐用的刀刃。可以说，它不仅具备出色的切割能力，还能够保持长期的锋利。它是一种厨房必备好物。这把菜刀的手感非常舒适，握起来非常稳固，不会滑少，使用起来得心应手。这要归功于它采用人体工学设计，而在设计工艺上，它融合了传统的锻打技术和现代的制造工艺，确保了它的品质和稳定性。不仅仅是在功能性方面表现出色，手工锻打菜刀更是和谐融入了美学元素。它的外观设计简约时尚，线条流畅，独特而优雅的造型，展现出优雅的风格。